我叫张毛，没时间解释了。被侮辱的母亲到底有没有权利自卫？海源坐在一个车里，看见一个女孩被几个男生欺负，女孩来拉车门求助，他只是默默地关上了车窗。第二天，警察找他来指认罪犯，说那个女孩被人打死了。海源害怕被报复，还是没敢指认凶手。海源是做贷款工作的，他不管老奶奶的央求有多么可怜，仍然态度恶劣的不肯贷款给老奶奶。后来另一个妹子看不下去了，就帮着老奶奶贷了款。海源还单独教训了她，让她少管闲事。海源上厕所的时候，妹子发短信来和好。海源看见有个穿拖鞋的人走过去，以为是妹子，可是厕所的门打不开了，还被人用拖把给顶住了，灯也给关了。海源以为是妹子干的，出来就甩了妹子一巴掌。然后他才发现清洁工也穿着一样的拖鞋，原来他在冲着老奶奶大吼大叫的时候，清洁工也看不下去了。上司让海源休假1个星期，他忽然想到了小时候待过的一个海岛，他小时候的玩伴金福南不停地写信给他，希望见见他，于是他决定去海岛上散散心。海源坐着船来到了海岛，金福南皮肤黝黑，穿着邋遢，倒显得海源肤白貌美，光鲜亮丽。金福南带着海源来到他小时候在海岛的房子，海源发现这里干净的像是每天都有人住一样。金福南带着朴实而又温暖的笑容说：“我每隔3天都要打扫一下呢。”后来金福南还给海源做饭、洗衣服，他看着海源的白裙子，满脸的羡慕。到了晚上，金福南的丈夫带着女儿出海了，小叔子趁机在家强奸了她。丈夫回来有所发现，就暴打金福南出气，而小女儿就在外面听着母亲被打骂侮辱。原来这个岛上只有丈夫和小叔子2个男壮丁，大家都需要他俩帮忙干活，也都夸男人干活干得好，却没有人在意身边拼命和水泥的金福南。而当金福南稍微一歇息，就会被姑姑臭骂。后来丈夫还叫了妓女来家里，而金福南就在外面没事一样的吃着饭。海源带着女儿玩完回来，他才赶紧让海源带着女儿离开，不想让女儿听见看见这些肮脏的东西。姑姑说他自己的男人和别的女人在搞，听这声音你也吃得下去，简直像是猪一样。可是金福南并不是猪，他是一个活生生的人，虽然生活充满了侮辱，但他仍然有希望要做的事儿。妓女在一旁看着金福南皮肤黝黑，就给他护肤品用，还说那样的男人跟着他干什么，还不如跑了算了。金福南说跑不了，会被打死的，而且女儿还是得应该有个爸爸呀。金福南摆弄着风箱，丈夫就坐在一边乘凉。因为金福南没有应答丈夫的问话，丈夫就用石头打翻了风箱。看着金福南被蜜蜂咬得嚎啕大叫，丈夫只是觉得他很蠢。虽然生活这么艰难，但是金福南只要看到海源就会露出会心的笑容，就仿佛他们小时候在一起无忧无虑地吹着竖笛，海源吹出美妙的音乐，而一旁的金福南笨拙地模仿着。后来金福南在丈夫的口袋中发现了女儿的内裤，而且女儿拿着丈夫给的化妆品涂涂抹抹。金福南还没来得及多问，就被回来的丈夫一脚踹翻。金福南只能离开，看着女儿被丈夫抱着，姿势很暧昧。金福南找到海源，海源想要离开岛上了，于是金福南就问海源，小时候答应过要带他离开岛上，什么时候才能真的带他离开？海源说以后吧。金福南恳求他不带自己走没关系，只要能带女儿走就好。海源说到底发生了什么事儿？金福南说丈夫好像对女儿做了不轨的事儿。海源却说你也不能为了让我带你走就编出这样的谎言吧。于是金福南只能求助之前的妓女，半夜里带着女儿离开。女儿说你不跟我走吗？你不走的话又要挨打了，我最不想看到妈妈被打了。金福南说你是第一次看到妈妈流泪吧。金福南带着女儿走到海边，可是万万没想到船夫也是和丈夫很熟的人，硬是看着丈夫一点点逼近，就是磨磨蹭蹭不肯离开。然后金福南就被丈夫抓回去了，丈夫又在暴打金福南。姑姑说只有打才能驯服畜生。妓女让小叔子救救金福南，却被小叔子带到一旁凌辱。女儿看不下去了，过去拦住丈夫，却被丈夫一把甩开，磕在了石头上死了。看到女儿死了，金福南疯了一样的大喊大叫，海岛上唯一能称得上是爱的东西彻底没了。警察来到岛上，所有人统一口供女儿是意外摔死的，金福南却坚持说是丈夫杀死的。警察问海源曾经看到女儿是怎么死的，海源此时却说我不知道，我没看见。金福南绝望地哭了，他不是猪，是一个活生生的人，可是此时他最后一丝人性却消失了。第二天，男人们都出海了，姑姑让金福南赶紧去挖土豆，金福南疯狂地干活，老太太们却在一旁乘凉唱歌。金福南突然停下手中的活，看着太阳，今天风和日丽的，是个杀人的好日子。于是金福南拿着镰刀就砍死了一个老太太，然后一个一个的追杀他们。姑姑躲来躲去，还是被金福南追到了。姑姑看着男人的船就要回来了，高兴的说要找男人来收拾他，就跳了下去，摔死了。金福南疯了吗？并没有，他没有杀死那个老头，还给老头理了头发，他并没有丧失理智，他是在很理智的一个一个进行报复。小叔子上岸喝水，看见金福南还去摸他的屁股，被金福南一点一点的把头砍了下来。海源发现金福南杀了人，转身就跑，但是金福南并没有杀他。船夫和丈夫看见岛上没人，还问老头没发生什么事儿吧？老头点了点头。船夫和丈夫去喝水，金福南跑去杀他们。从来没有帮助过任何人的海源此时却提醒了他们，金福南没有砍到丈夫，却被丈夫一脚踢开。丈夫要把金福南和海源一起杀死，但又想拉着他俩一起生活，这就给了金福南机会。金福南摇起刀子就刺向了丈夫，然后挣开绳子，一刀一刀的砍着。船夫和海源跑到船上，看着远处金福南一步一步走来，可是船怎么也启动不起来，而且绳子也忘了解开。船夫终于体会到被危险步步紧逼是什么滋味了。海源不顾一切开船逃开，船夫最终被绞死在海里。后来金福南穿着海源的白裙子坐船离开海岛，却发现了警察们在搜索海源飘回来的船。半夜里他去警察局追杀海源，海源发现警察已经被金福南打死，金福南让海源给他吹小时候吹的曲子。这时候警察却给了金福南几枪，金福南结果了警察，拖着身子举起了锤子，却被海源用竖笛插在了脖子上。金福南拔出竖笛，还是让海源吹给他听。他则默默地躺在海源腿上，笨拙地模仿着，这可能是他心里唯一美好的回忆了。
世界に少し期待するよ。本片片名叫做《金富南杀人事件始末》，金富南杀人事件始末，金富南杀人事件始末。片名说3遍，每次都有人问我片名，我明明在片子里面都说了，再问我就自杀给你们看啊！其实片子后面还有段情节，海源后来去指认了片头打死女孩的男生们，开始变得不再冷漠，洗白成功不成功先不说，导演意在给他一个机会，有些错误犯了无法补救，可是有些错误犯了，趁还有机会，请一定要给我改过来。此外，片子没有过多的涉及法律对该事件的判断，知道为什么吗？因为公道自在人心。这么严肃的结尾，要什么白，要什么喵啊？